大杨晨曦是十年好友，近日却在节目中坦白曾做过对不起杨晨曦的事。洛丽塔在节目中透露，某次到杨晨曦家玩，在借用厕所期间发现洗手台上有点脏脏的，便想着帮忙清理干净。当时洗手台旁边摆了一只刷头都已经炸开来的牙刷，他想着估计是拿来清理用的，就用那只牙刷把洗手台刷了一遍。后来一群好友到宜兰玩时，却发现杨晨曦从行李箱里拿出那只炸毛的牙刷，洛丽塔这才惊觉，原来当时他用来刷洗手台的牙刷其实是杨晨曦还在使用中的。杨晨曦听完后激动表示，洗手台的刷子明明就摆在旁边，为什么会选择用牙刷？而洛丽塔则尴尬表示，以为炸开的牙刷是细部清洁用的，让杨晨曦顿时傻眼。不过洛丽塔也疑惑表示，杨晨曦拥有高收入、豪宅、豪车，为什么要省牙刷钱？同时形容该只牙刷就跟烟火炸开一样，让 Cindy 也开玩笑称牙刷都已经劈腿了，让在场众人都笑翻。you